原地着耶和华处欢喜的声，领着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出我来到伊的面前。咱大家做伙来吟诗，信诗第72首，新信诗38首。福禄全的主上帝，会将车起立。大家做伙来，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白来告白咱的信仰，且掀开圣经头前面，也是看头前的头影。万幸上帝，众者公义要当海灭，惊喜，一起就在下主，其先心保障精品，也两对性从高攀，对在水罗拉拉是这样，这样的压力，就已经令人有主要烧不到，对
最万幸用善行外有尊敬，万幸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受条咱宣扬耶稣基督的真道，这无解使者，真无邪题，保定稳定问题，引导所有的子民通过行善幸福，来将这暗暗的美好，万幸人对上帝稳定来回答，做一小内，用天经地义大理性的想法，归应上帝，万幸上帝互人有这样在明地用公道，来有稳定的创造，有这个咱上关系世界，对咱人社会建立大的制度，要用的可靠、公平、真心。总是人多，我们这样纯属破坏人你甲上帝的关系，所以人就包括耶稣基督的救恩，伊要互人对罪的用力的告白，互相爱的力求自由，认定基督才是创造者的人，世界才是美好，充满公义、平安、欢喜。阿门。会众请坐。咱做伙来交读启示文第10篇，且行开圣节后壁面，也是看头前的投影片。我来刻，请会众来应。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我了解啥人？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我了解啥人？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捆绑我。伊努力倒出来。虽然大军接营扑回，我是了解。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对上主有一项代志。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难的时，伊会互我藏伫布片内。伊会甲我放伫石磨顶。我要伫伊的布片欢喜献祭。上主啊，我求叫的声，求你听。伊对我讲：上主啊，我来召记你。求你毋通受气，赶你的奴仆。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父母若甲去杀我，上主啊，求你启示我应该行的路。毋通照对敌的心愿，甲我交互因。我亲信一项事，着信靠上主。真声。咱做来压头来祈祷。亲爱的主，孩子靠着耶稣基督宝血的洗净，来到我们施恩宝座前，求你赦免我们一切的罪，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所有的儿女都这样来赞美你，愿凡有血气的都来赞美你。求你复兴众教会、众圣徒，让他们都能来爱你。求你使我们的心能够火热爱你，并专一侍奉你。
求主时时与我们同在，并将你的平安喜乐赐给我们。主啊，求赐给我们能够用的恩典来应付今后生活、工作、读书一切的需要，不叫我们遇见试探和凶恶，因为你是至圣、至荣、至大的神。父神，我们将我们的工作、家庭、学业、生活中所面对的难处完全交托给你，深信你必眷顾我们到底。但愿所有的荣耀、尊贵、权柄和爱戴，都归给主耶稣和父神，直到永远。我们将祷告乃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讲述上帝话，咱做伙来讲下上帝话。今仔日要看圣经是腓立，这是请圣歌队来学录。今仔日要献的歌是耶稣我的愿望。
讲授上帝话，咱做伙来讲读上帝话。今仔日要看圣经是腓立比书第4章第40到第90节。咱有带圣经兄弟，请掀开第228面，也是看头前的投影片。咱做伙来读。就常常建立自我来欢喜，我的分公义就欢喜，你的顺从就对正人天明，主对人，一切无的怪物，都万事中用祈祷、恳求、到感谢，将你所有的来给上帝，就上帝的平安。我们一切人所受的道理，每日祈祷耶稣所受的心念了，当然给对来讲，你那真实的，你那可爱的，你那公义的，你那清洁的，你那康平的，你那好名声的，那有生命。相应常和乐，家人并孝良，并流化所行，所领受，所听听，所看见的，拢要听伊，就守住平安的上帝，每间日日。愿上帝赐听伊的话、照伊的话来行的人。今仔日传道要甲恁分享讯息是。胜过焦虑，下面时间到传道。兄弟姊妹平安。平安。感谢主，今仔日过来甲大家分享。咱的题目是赢过焦虑，过安怎？享受平安。咱即马所上欠过是啥物？平安，对不对？因为现主是即个世代有真侪啥物？这是饥荒，吼，是咱台湾无看到，无即个代志。可是咱看即个世界真侪所在受即个现象，搁来面对啥物？疫情啊、瘟疫啊。吼，地疼，搁有这国际之间有啥物战争？哇，安尼看起来，咱所住的即个环境，会互咱有焦虑无？会真惊吓无？咱逐工看新闻，是毋是拢看到遮个代志？吼，这一站一站是咱互咱心内是无平安。毋管遮个代志。离咱是近还是远，咱拢会使深切感觉到，即个大环境，咱即个幕后即个世界是无安稳的，甚至是咱的即个社会道德，甲咱社会即个风俗、世俗文明的即个发展，拢对咱愈来愈安怎无友善、不友善，甚至是讲。有真侪错误的思想，甲真侪扭曲的代志。希望咱透过今仔日的经文啊，咱会使得到一个秘诀，就是来赢过即个焦虑，来得到平安。咱先压头来祈祷。主啊，阮感恩伫你面前，面对即个不幸，佮充满敌意的世界。帮助阮领受对你来的力量，像经文所讲的，一概无得挂虑，求你赐予智慧，知影你的道路，进入到你所赏赐的平安内面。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好，咱即马要来先介绍咱即马即款的册是菲律宾人书。吼，即卷书呢是保罗写予即个菲律宾教会，嘿，伫个使徒行传内面啊有记载着，
保罗会来到即个菲律宾即个城，是因为伊伫咧第二届宣教的旅程中，伊来到即个特罗亚城，你有看到一个红色的这框起来即个城市你有看到无？伊就是伫咧即个小亚细亚即个瓦郡过一个海，就要到倒位去啊？就要到欧洲去啊？有无？哇！以前啊，阮常伫咧想讲保罗是安怎先去欧洲传教，奈无来亚洲传教？就是因为即个关键，伫即个城市的时阵啊，即个保罗伊个做一个暗暝来到即个城特罗亚城的时阵，伊暗暝个看到一个异象，伊看到伫咧异象中，伊看到一个人是马其顿的人，即个欧洲即边马其顿即个所在的人，伫咧一直甲招，讲过来，一直甲保罗讲你过来帮赞阮。保罗一看见啊，佮想着讲，伊佮想着，这是上帝要调因的，要呼调因的团队，传福音到迄个所在，去互迄个所在的人听。所以伊佮安尼为这个特罗亚过去到这个菲律宾，伊过去到这个马其顿，第一个到的城市就是这个菲律宾。伊一到这个菲律宾的时阵呢，伊来到迄个时阵是暗晓日，所以呢，伊先到这个所在，伊就探听，知影伊一个河边啊，常常有人伫遐聚集，伫遐做啥物祈祷，就是咱即摆讲的有一群查某人伫咧河边 RPG 啦，所以即个教会其实一开始是为 RPG 小组来。保罗到遐就看到因个对因来讲道。其中呢，第一个悔改来信主的人是啥呢？是即个叫做吕底亚的查某人，你会记得即个名无？即个吕底亚伊是一个商人，是做布匹买卖的人。伊真慷慨，伊个接待保罗因即群人，了后呢，就开始伫伊的厝内面开始有聚会，菲律宾教会就是为安尼开始的。保罗伫咧写即张批的时阵。伊是伫倒位写的？迄当时伊去用关伫咧罗马，去用嘛毋是监狱内底，是伊家己租的厝内面。但是讲罗马的兵丁会限制伊的行动，但是伊伫咧迄个环境内面呢，虽然伊袂当阁出去传，袂开出去世界去传福音，可是却有足侪信徒来到离大的所在，甲伊谈论信仰的代志是安怎伊会去用关伫咧罗马呢？是伊迄当阵要送一个各地方的奉献，来到耶路撒冷，然后呢，阁有犹太人陷害伊，犹太人来陷害伊。那保罗伊想讲，伊要阁为各位顶头去，要各位皇帝遐去，所以阁到罗马皇帝遐，阁去用押送到罗马。安尼，保罗伫咧即个时阵呢，你来看到即款。即张批，你阁会感觉，即个时阵应该是保罗心内真忧闷的时阵，伊可能伊伫咧听候审判这审判的结果有可能伊就爱像你若有转去看第一章，你会看伊伫咧内面有讲，伊可能会生，可能会死，伊到底是生较好，还是要死较好？伊感觉死过会使马上去见主，哇，这上好。可是伊想到伊搁活一个，对伊即个菲律宾教会，对遮的门徒，对遮的信徒，有一个大的帮助。所以伊伫咧即张批内面啊，伊搁显明一个，哇！伊真想要讲做主的工，伊真欢喜菲律宾教会会来安怎复兴即个福音，福音兴旺。所以伊伫即张批内面，咱无看到伊忧愁，还是抱怨。咱有看伊啊，伫咧即个真危难的时阵啊，伊就是感恩、感谢，足侪代志显明伊是一个有平安、阁有喜乐的中间来写即张批。所以咱今仔日要透过即站经文啊，来向
来这个保罗来学习。伫咧安尼一个动荡不安、搁危机的时阵呢，伊是怎样？像今仔日经文所讲的，靠主会使喜乐。咱来看保罗伊是安怎会使喜乐？第一个靠主喜乐，伫咧第40到第70内面啊，有保罗伊一开始狗死的劝勉，互菲律宾人吼，伊讲恁着欢喜。第一个吼，第二个是爱互所有的人知影恁的顺良。第三，应当一无挂虑。啊，搁有第四，就是恁爱将所求的代志摆入互上帝知。对遮的劝勉，咱看出来啊，保罗伊真水、真乐观的性命，甚至吼，伊这讲爱喜乐，即个咱若用迄文法来讲吼，伊是一个命令的。因讲保罗讲，恁着爱喜乐，吼，为什么伊爱命令呢？因为伊知影，咱大部分的人，伫咧即个苦难中间，咱的第一个反应是啥物？优秀啊！我阁这么惨啊，阁叫我喜乐，哪喜乐会起来？喜乐真简单哦，吼，哪有可能喜乐起来呢？所以保罗伊用命令，其实这命令就是爱因爱安怎？爱来超人啊！虽然无简单，但是会使安尼做袂？会使喜乐起来？会啊！阁亲像你看我的肉软糊糊。但是混人过啥物肌肉啊，吼，所以喜乐爱安尼超人起来。啊，常常伫个主内面欢喜，其实佫敢若安尼一直锻炼过迄鸡肉出来吼，欢喜就是信用安尼锻炼出来的成果，了解无？好。伫咧别人恶意要中伤咱、恶意要来陷害咱，还是对咱无好、威胁咱的安全的时阵，一般的人拢是起来保护家己。有的人就想讲，我把人欺负，所以我比你搁较歹的面相互你看，是毋是？但是保罗伊讲哦，咱毋是安尼，咱爱互人知，互因看出来，咱是上顺良的，表现出一个温柔吼，甲和谐的即个态度出来。保罗伊讲啊，即个国语谦让，就是咱台语讲的顺良啦，吼，即个顺良的心是安怎呢？就是咱知影凡事，啥物代志拢交互主来做，咱毋免家己去承担。知影主伊会有公义，咱若有安尼的心呢，佫会使心内安怎安静落来啊，吼，佫袂焦虑起来，佫袂安尼急躁起来。啊，个写慢慢啊，个会使愈来愈平稳。则讲主已经近了，还是近了？近吼，用近。近，伊是一个时间，嘛是一个空间。意思讲，主伊搁来的时间无远啊。你有感觉即件代志是确实的无？你有安尼感觉着？啊是照保罗迄当阵安尼讲，咱即摆是毋搁较近啊？吼，伊是讲。主要过来啊，吼！第二就是主，就伫咱的身边，即距离无远。咱常讲主伫咱的心内，有无？咱伫咧主内面，主伫咱内面，吼。所以即个主已经近了，既然啥物代志就交互伊，安尼的态度，你就会使做着啥物代志，你就会使照着祈祷、恳求、甲感谢，将咱所要爱的拢甲上帝讲，是毋是安尼？毋免咱家己来烦恼，伤空伤芳，要保全家己的安全，还是要得到家己的利益？兄弟姊妹，恁知影无？咱若人也无想要交互上帝，佮换咱人开始安怎？咱佮爱走纵啊，啊佮会心佮会乱吼。晓路就是安尼来，即个晓路的即个字吼，就是挂虑来，咱讲的挂虑吼，经文内底。伊的意思，伫咧原文的意思是支离破碎，是安尼碎糊糊，一地，就是咱的心啊，去互足侪代志分做几啊地安尼，
啊，逐项代志，比如讲，才有讲啊，身体健康啊，咱工课顺遂啊，家庭啊，经济啊，人甲人关系，足侪诶代志，哦，咱诶心个分做几啊块，啊，对一项代志拢安尼扣一个，扣一个，扣一个，哦，今仔日甲人安尼冤家，即个心个扣又去，啊，过无几工，可能安怎开始伫咧烦恼。啊，小朋友要放暑假呢，哦，即摆安亲费用阁足侪吼，就开始为了经济来烦恼，安尼扣来扣去。所以你知影，这心扣扣来扣去，就是像讲遮讲支离破碎，你就开始安怎烦恼，开始想来想去，哇，足侪代志的吼。保罗劝咱讲，主已经尽了，主伫地，毋免阁家己安尼扣来扣去，或者代志家己扣来扣去。毋免烦恼，将这个烦恼全部讲互上帝知，拢交互上帝。保罗伊伫咧第40讲，着常常踮伫主内欢喜。即句话伫咧原文讲的，即个常常毋是讲想着较来，想着较来，伊是讲你爱一直保持即个状态，伫咧主内面，一直甲主伫咧。啊，啥物是伫咧主耶稣基督内面？啥物是伫咧主耶稣基督内面？咱有常常安尼讲嘛吼。即句话的意思就是讲，咱常常有上帝话语藏伫咱的心内，咱主耶稣基督佫伫咧咱的内面，吼，就亲像你佫伫咧主内面安尼，你挂念伊，伊佫挂念你。有一条歌叫做《你中有你，你中有我》，将两个打破。即条歌我安怎唱我袂晓，我听阮妈妈唱过。哦，你，对，你弄我弄，好，等下来问接阳吼，好，哦，宋恩，对不起，好，啊，伫约翰福音第15章嘛有讲，你若常常伫咧我内面，我的话嘛常常伫你内面，吼，既然你所愿意的呢，祈求就甲你成就。当咱是伫咧主耶稣基督内面时阵，你有看过头城农场？你有去过吗？伊遐有一项就是迄染布有无？你有算过无？哦，迄染布是毋是甲迄布安尼卷卷的、啊，藏伫咧染料内面，啊，摕起来了后，就变成迄染料的颜色，吼。这个是安尼啊，你也是家己卷的吼，无家己浸伫迄上帝话语内面。就甲浸伫迄燃料里面共款，你知影你所想的、所挂念的，你的念头内面全部拢是上帝的话呢，是毋是？安尼上帝的话渐渐就改变咱这个人，咱足侪想法会愈来愈亲像上帝的想法，对毋对？是毋甲上帝心意过愈来愈同款。因此呢，当你祈祷、当你恳求、当你感谢的时阵，请问一下，这心意，你所讲的这代志，是毋是甲上帝心意相通，对不对？接近吼，这个是上帝讲啊，这无甲你成就哪会使？这个是我想要的吼。好，所以讲上帝就甲咱成就，这个是咱喜乐的源头，阿们。咱要过来讲，咱即马要来讲喜乐，咱就爱来讲一件代志，讲。喜乐的操练，咱拄仔讲，保罗命令讲，咱爱喜乐，爱操练。第一个操练是啥物呢？操练感谢，会晓数算神的恩典，吼。这无简单呢。像我伫咧阮的青少期内面啊，讲咱逐礼拜拢爱逐个写一篇感谢，吼。头2-3个礼拜我逐日写，迄小朋友写一个，刷落来个，无人写。大家拢袂记得即桩代志，亲像啥？亲像你会记得主耶稣伊医治迄10个着太过病人，敢一个人倒来感谢伊尔？剩的9个，有看人影无？拢无看到，咱个亲像，咱嘛袂晓数算神的恩典，咱个会亲像迄9个人共款，无看的人。啊，主个安怎？主耶稣讲惊一条，讲哎哟，这个人莫安尼。遮尔健忘，吼，所以呢，咱有讲到，连诗篇90篇内面，伊嘛有讲到一件代志，
讲会晓数算日子，家己的日子的人，可会得到智慧的心。啥物是智慧啊？咱顶一届讲道有讲到啊，智慧人，就是伊会明白着上帝的心意，会照着上帝的心意来行，来做代志，互上帝欢喜。这个是得到智慧的心，对不对？吼，所以爱安怎算？咱来讲，第一个是算倒转去。啥物是算倒转去？倒数你会晓无？5、4、3、2、1，这个倒数。咱算过去的时间发生什么代志，咱来开始来思想。这一切代志内面，你爱看到有上帝即个稳定伫咧。吼，生活中一切代志无一件是本来就应当安尼，理所当然的，无一件是。若毋是上帝伫咧保护，上帝伫咧管理，你知影你可能看袂到明仔载太阳。不是啊，明仔载太阳袂出现，毋是你看袂到咩？好，歹势。好，要哪？即个秩序，即个行星运转的秩序轨道会乱去呢？你上帝伫咧保护的。好，除了伊安尼以外，若毋是上帝伫咧管理，上帝伫咧掌管，咱家己的生活嘛会失去秩序，会乱糟糟。吼，这个是为虾米咱爱为过去每一项代志拢爱看到，哇，内面有主的稳定甲作为，对不对？刷落来，咱除了为家己感谢这以外，咱爱为着亲人，为着咱的朋友，咱嘛爱来感谢。是安怎呢？因为吼，无啥一定爱对象好的啦。有听得到我这个代志哦？只有上帝一直对咱好，只有照着上帝，咱才会使甲人安尼遮尔好，安尼好好的关系。所以爱为着咱身躯边的人嘛来感谢。阮一个同学啊，常常 po FB 啊，拢会感谢，然后某某某伊都无写，感谢，今仔日食到大饼，就是有一个人给他，就是可能帮他预备食物这样子。哦，常常伫咧伊的感谢内底讲，看久就感觉这也爱感谢，啊想想的讲对啊，毋是为上帝来稳定，上帝互这个人有这样的疼心，伊哪有可能得到这个奖物？吼，好。第二个，怎样算往前数？就是你算未来的日子。咱常常知影未来会如何，咱知无？咱毋知，所以有一个伊得着癌症的病患啦，伊就讲吼，伊未来的日子拢是偷摕来的。你知影伊的意思无？伊就是伫咧一个生命慢慢要消失的时间内面，伊感觉伊阁有即个时间通活，即种安尼抢转来，即时间是抢转来。所以讲，伫咧未来即个时间内面，咱要感谢，感谢了后，伊阁讲一件代志，爱会晓计划，爱会晓伫咧厝内面拍算，毋通互即时间阁白转来安尼无意义来失去。所以，兄弟姊妹，你有感觉无？会晓数算上帝的恩典，真正是咱喜乐的源头。安尼喜乐是啥物呢？有一个美国一个牧师，伊叫 Keller， 吼，甲阮凯勒共款，叫 Keller。伊是Timothy Keller， 伊是美国一个真有名的牧师吼。伊个甲喜乐有一个定义，伊讲喜乐呢，就是昂首挺胸，吼。像咱时光常伫咧讲的，上帝互我会使抬起头来，对不对？喜乐就是昂首挺胸，咱会使靠住有喜乐，就是咱属灵的生命中就会昂首挺胸。咱个袂安尼是愈来愈哪自卑吗？吼，还是讲拄着代志会惊安尼？吼，好，伫个保罗的哥林多后书内面有安尼讲法，你看到这，我。对，这我台语我袂晓读，歹势。阮凡事受着患难，若是无困迫、危难，也无失望；拄着强毒，也无受放散；受拍倒，
也无死无。你知影保罗伫讲啥？保罗讲的就是昂首挺胸的生命。伊讲基督徒充满着喜乐，这毋是讲咱袂受苦。你有看到这全部伫咧受苦，可是后壁讲的是啥物？受苦，但是袂悲伤，因为有指望，有盼望，所以无绝望。所以伫咧悲伤内面，悠然会使充满欢喜。所以你知影，欢喜的颠倒并毋是悲伤吼，欢喜的倒并就是上艰苦的代志，就是咱无盼望，咱绝望。人若无盼望、绝望，这才是真正的忧伤。所以咱会感觉烦恼啥物一寡代志，咱嘛毋通。圣经讲咱毋好失志。喜乐，然后咱要来看另外一个代志，就是喜乐毋是快乐。是安怎讲喜乐毋是快乐？其实快乐是一种感觉，那喜乐毋是感觉，喜乐甲感觉有一段距离，是搁较深的一种感受。伊敢是底吼，常常咱伫咧讲，常常是甲所得的好处、祝福有关系，叫做快乐。喜乐是啥物？喜乐常常是即个祝福、快乐的。祝福、祝福甲快乐的即个主，咱因为伊有喜乐，所以你会使搁讲一摆哦。即个快乐常常是咱为着所得到的好处、所得到的祝福有关系，但是喜乐却是甲祝福即个好处、祝福即个祝福的迄个主有关系。了解？所以当好处无去的时阵，你搁有快乐无？搁无快乐。但是即个主有伫咧无？永远伫咧，所以你的喜乐会永远伫咧。好，所以呢，喜乐第二个超人就是得到主，安尼你个袂无去喜乐，个袂无去即个欢喜。伫咧祈祷，用着祈祷恳求来到主的面前，得到主家己。两个超人，第一个是啥物？感谢，会晓算下，会晓算吼，算倒可以去算转来安尼吼。第二个超人是个爱得到主，所以你爱常常祈祷，祈祷恳求，亲像大卫伫咧第4篇内面，第4篇伊就有讲哦，伊讲你互我的心内有欢喜，赢过得到五谷，济五谷甲新酒的。大卫的讲法是啥物意思呢？伊讲我心内有即个欢喜，是赢过足侪人得到足侪物件的，这是啥物意思？伊讲有的人会因为趁钱的时阵，会因为身体健康的时阵，还是成绩有进步的时阵，逐项代志拢真顺遂的时阵，伊就欢喜起来。但是我大卫，伊讲我大卫，却是时刻拢有充满着喜乐。这个人伊的欢喜、的快乐，是因为伊得到祝福、得到好处、得到利益。但是上帝的人，大卫就讲伊是上帝的人，伊得到的是啥物？是上帝家己，佮有上帝所赐的一切。伊因为有这位上帝，所以伊欢喜会起来。上帝所赐予咱的，就是啥物？就是伊家己啊，因为上帝就是丰盛，对不对？所以上帝就是一切，伊所赐予咱的，就是伊家己。所以无啥物会使改变，无啥物会使分开，无啥物会使夺走咱的喜乐。所以你爱知影，咱毋是因为外面啊无风无摇，顺遂，所以咱讲平安啦，平安啦。如果乐祥长老祈祷的是这件代志嘛，是因为咱有上帝有主家己，咱心内较有安定，有安宁，较无挂虑，所以咱有平安。咱拄仔看到世界有足侪饥荒、战争、死亡、瘟疫，一切动乱，其实拢你有感觉愈来越后的日子是愈来会愈严重的。但是呢，袂互咱失去平安，也袂互咱变到绝望。这拢是咱讲要伫基督
耶稣保守恁的心甲恁的念头。你著爱互你的心甲你的念头伫咧耶稣基督内面，你较袂互外面遮个变化安尼，心肝安尼起起伏伏，安尼真正会心脏病发作吼。吼，伊讲要伫耶稣基督内保守你的心，你的念头。伫咧伊意思是讲，你耶稣吼，敢若亲像你有看过迄徛卫兵无？徛伫遐顾牢的吼，顾牢迄门吼。甲迄咱所想的是主伫咧咱内面，抵挡着迄外面来的复杂的即个念头入来。所以呢，咱有主即个保护，咱有主的保护，咱的心内有平安。即个逐工呢，派咱的重担的主，伊会派咱的啥物？嘛会派咱的痛苦忧烦啊，互咱的心无搁挂掉的。你知影？你有看过你转去，你有一排迄挂钩，佮甲单领衫帽仔挂起哩，吼！咱毋通安尼挂，咱的心毋通安尼一项一项甲挂起哩。安尼咱个真正像拄仔讲的，心个支离破碎，吼，碎糊糊。咱将逐项的代志是挂互啥？挂互耶稣，挂喺主耶稣内面，吼。好，所以咱的心内面，咱的念头，咱的意念，甲上帝相款，咱个会安怎？像咱的属灵生命，个会昂首挺胸，个会充满喜乐。好，咱来看第一个，赢过焦虑，得到平安。第一个方式是靠主喜乐，啊，第二个方法呢，就是伫遮常常伫咧思想，甲行出即个水甲善良。甲水甲好的即个德行，保罗伫遮有讲到6个囝仔，甲2个若有吼，伊讲的这是啥物呢？伊讲的这个是咱生命的原则啊，遮爱常常爱主动去想着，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搁有通听的。好名声的、有德行的，遮个拢爱甲安怎藏伫咱的头壳内面，拢爱甲藏入去。吼，兄弟姊妹，你知影一件代志哦，讲互你听哦。有看过这本册无？这个是 Joyce Meyer， 就是一个美国一个女牧师，很有名的牧师写。伊讲咱的心思、咱的念头是一个战场呢。你看外面安尼，大炮安尼射来射去，你知吼？咱的头壳内面嘛是安尼射来射去吼，嘣嘣嘣吼。伊讲咱的念头就是一个战场。原来上帝伊是要甲逐项好处、福气拢赏赐互咱，但是呢，即个爱甲上帝作对的即个魔鬼撒旦，伊就是来阻挡遮个好的物件入来吼。伊就用诡计，伊会晓包装。你即马足侪物件包装足水的，一开去啊！哪会安尼吼？伊个物件拢包装啊足好看，啊诡计、欺骗、讲白贼，伫咱的心内底也迄经济，也啥物经济？袂生出好物件，是生出歹物件的经济吼。放一寡无好的、负面的念头伫咱内面，所以咱内面想的是啥物呢？佮充满着对上帝无信任嘛，甲怀疑。所以咱爱靠着上帝的话语，佮想着。对上帝出来即个水甲善良，才会伫咧咱的心内面，即个心思、即个念头内面，拍赢即个战争，才袂互仇敌夺走咱的喜乐甲平安。吼，另外，佫有一本，我就爱看册，佫介绍恁看这本册。嘿，足侪人有看到吼，伊是一个寓言小故事哦，寓言小说是真好看，内面有足侪。咱恁会使来看。我要讲的即集就是讲，有一个叫做良心的先生啊，伊是一个守望员。你知影？魔鬼撒旦要来攻击的时阵，伊毋是甲良心先生刣死，伊毋是甲伊刣死，伊是安怎？甲伊下毒害伊。吼，常常呢，良心先生的工课呢，就是安怎叫醒人，对毋对？讲嗨呀，有人来啊，吼，有歹人来啊。
魔鬼吼，就是用什么方法，甲伊逼甲起笑，互伊人歹人来啊，袂叫大家，吼，好人来啊，看来安尼撞来撞去，歹人入来拢继续掂掂。啊，弟兄妹，你知影我伫讲啥无？魔鬼常常互咱失去判断的能力，互咱失去判断的能力。常常咱甲专注力、个注意力放毋着所在，咱就一直看着家己的罪，看着即个无好，安尼行到安尼。其实上帝咱拄仔讲，伊要互咱的是福气，看到的是水，咱拢看毋着所在，拢无看到哇，咱的救主是遮尔美好。即个修订伊个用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今生的骄傲来欺骗咱。欺骗咱了后呢，咱无去做咱爱做的代志了后，伊搁来控告咱，你哪会安尼遮歹？吼，这可是魔鬼哦。伊搁指责我们，指责咱，以后代志吼愈变愈严重，互人完全安怎疯狂，陷入那个紧张里面，摧毁人的平安甲喜乐。假使啊，你的心肝内面常常有一种感觉，讲，哎哟，以前的日子遮尔好，以前吼偌水咧，逐个人拢足善良的，啊，搁足和平的，啊，即马是怎又哪会安尼哈？即马即种感觉哪会无去啊？愈来愈无平安啊，愈来愈失望啊安尼。啊，搁有你啊，常常会感觉讲，我是基督徒呢，我即马是伫咧创啥？我做安尼敢会通呢？我敢若无配去做基督徒。你听有我伫咧讲啥物哦？就是咱讲的，伊下一个歹抓这歹的种，伫你的心内底，你个想有想迄无的毋通的代志，吼！魔鬼撒旦用各种的方式，伫咧攻击咱得救，伊无爱互咱得救，要互咱对迄救恩中失落落来，搁来摧毁咱的平安甲喜乐。安尼，即个问题要安怎解决呢？有严重无？真严重吼！要安怎解决呢？首先，你必须不断、常常、主动，像保罗讲的，爱去思想，爱去想着即个创造主的美好，即个水的，即个善良的，咱爱去想着咱即个源头是即个创造的主。你有看到创世纪第1章，又讲上帝每创造一项物件，伊就讲啥物？水的，吼！来哦，第一个，你爱常常去想这水的；第二个，你必须爱不断甲家己讲话，吼！是安怎不断甲家己讲话？要讲啥物话？你爱讲，我会使做着基督徒，这是得到上帝接纳的，是因为主耶稣基督为我所做的一切呢。这甲我的感觉，我的罪，搁有我好的记录，无关系啦。当魔鬼撒旦利用一种感觉，互你离开福音的时阵，对付伊的唯一的方法，就是你爱不断家己传福音。咱常常讲，咱爱传福音。你想着要传互别人，你有传互你家己无？你家己爱信落去，较会使吼。好，世界无友善，安尼一直攻击咱，环境愈来愈乱，艰苦的时阵，咱更加爱有正确念头，一直伫咧主内面才会透动，毋通吼用家己的感觉来惊家己，听有无？吼，毋通用家己的感觉来失志、来绝望。伫咧诗篇42篇，大卫有讲到，我遮有做一张吗？我看一下，歹势，对，这张，吼，大卫啊，伫咧写这篇。这篇书的时阵，诗的时阵，你会看会出来，伊的心内是真正忧愁、烦恼的时阵。但是呢，伊做着一件代志，伊讲我的心啊，你啥事郁卒啊？大卫是甲谁讲话？对家己讲话，无毋对。我拄仔有讲吼，你爱对家己讲话，毋是你的心对你讲话，是你爱对你的心讲话。我的心啊，你啥事郁卒啊？啥事伫我内面着急啊？你着勿忘上帝，因为伊的面我来拯救我，
所以我又还阁要学乐伊。但你毋是听家己的心讲话哦，伊是对家己的心讲话。那常常有一首歌讲跟着感觉走，千万毋通跟着感觉走。伊讲你爱想看，有一件代志毋通袂记的，毋通袂记的是谁创造你的，毋通袂记的是谁拯救你的，你会记咯？毋通袂记一件代志。耶稣嘛捌提醒即个马大伊个做这做迄，做甲流汗，个喙个开始抱怨吼，讲马大，你想要煮这煮迄煮这煮那吼，要互我好吼，要安尼交代我，但是你为济代志来挂虑啊，你心拢乱去啊，你要想的当有一件尔。玛利亚另外一个姊妹玛利亚。已经见到上好的婚约，是毋是？耶稣伊对马大讲，伊的意思是讲，玛利亚一心一意，伊当烦恼一件代志，就是要找到我。马大，你的心内几啊百条，我但是其中一条尔。弟姊妹，你心内几条？马大，你真正爱想的，但有我，除非我真做你心内唯一的挂虑，无吼，你就是家己找麻烦啊！你会愈来愈麻烦。保罗伫遮嘛是伫咧提醒咱哦，咱爱小心咱所想的，免伫咱的心思、咱的念头，咱讲即个战场顶面，咱安怎打败仗，吼。因为若是魔鬼撒旦呢，伊夺走咱的思想生活，听清楚哦。咱以为只有思想生活去夺走去尔，其实毋是，伊个得到咱一切的生活。因为思想孕育出行为行动，人的思想对人的行为有足大的影响力。一个人伊有啥物物件降调伊的心思，伊的心，伊即个物件呢，早晚的支配伊的言语、伊的行为表现出来。所以咱爱少年的，咱爱思想的是上帝的水。经文才有讲哦，佫不只有纷争啊，你也去想到遮个，佫袂有纷争发生。保罗呢，爱咱佫爱去行出来，因为有行为呢，会使叫人看会出来。因为做伫别人的心上呢，愿意甲别人分享，活出着即个爱呢，所以会使激励人吼，去行动。安尼性命是啥物的性命呢？咱有得，嘛有付出，吼，安尼性命，咱有领受着主的丰盛，嘛有分享出去。假使咱用两个即个符，吼。我来讲一个，咱应该大家嘛知影，有以色列内面有两个湖，一个叫做加利利湖、加利利海，吼，伊虽然叫做海，其实伊是内陆湖，吼，一个是加利利，一个是叫做死海，吼。加利利海呢，伊就是充满了生命，像这样呢，哇，足水的，甚至咱伫咧圣经内面拢有看到啊，足侪人拢伫咧迄内面啊掠鱼来过生活，对不对？吼，甚至呢，咱知影主耶稣足侪先烈，吼，拢伫咧即个加利利河边、海边发生的，足侪围绕着加利利海。所以呢，犹太人呢，因认为加利利即个海是活的，是充满了生命，有足侪机会。但是即个死海呢，因为吼伊当入来，无出去，所以即个海呢是死的，无生命存在。吼，加利利海甲即个死海，因有共款的源头哦。咱讲咱的活水源头是主耶稣，吼，伊嘛有共款的源头，伊为约旦河来的，但是因却有足大的差别，一个是死的，一个是活的，是安怎呢？因为加利利海呢，伊有入嘛有出，伊阁会出去。即个死海呢，伊当去入来尔，水入来，伊阁无射出去。所以一个呢，
是充满了活力，用属灵的眼光来看，充满了生机，充满了活力，处处都有希望。一个呢变甲怎？足咸的，啊个足臭的。你毋茫你的性命是倒一款？是有出有入，有入有出，还是讲当有入来？无想要出去，行出水，加好的甲善良、顺良的个德行，上大受益的人，就是咱家己啊，就亲像个加利利海，充满了活力、活泼，佮有生命。因为有得到丰盛，因为呢，咱所得到的丰盛、喜乐、甲平安，远远超过你所会使分出去的。经历丰盛生命的秘诀，毋是得到哦，丰盛毋是用得来的哦，是付出去，是付出去。所以呢，咱要来讲着上尾，咱要来讲赢过条路的方式。咱讲一个是靠主喜乐，第二个是爱一心一意拢爱来思想上帝来的对上帝来的美好，上帝来的水，而且我爱行出来，我爱付出去。得到平安，这就是咱讲的，用这两个方式才讲的，你会得到平安，得到对耶稣基督来、对上帝来，出咱意料之外以外的平安。一方面对上帝讲话，有无？一开始咱讲超人有无？喜乐、超人祈祷、超人恳求、超人感谢。一方面上帝讲话。一方面对谁讲话？对家己讲话，对，你爱思想这个真理，思想这个美善，然后呢去行出来。安尼，咱就会使经历到上帝使咱合一的心，上帝使咱出人意外的平安。阿们，好，咱来压头来祈祷。主啊，阮感谢你，请你帮助阮，会使超人，互阮属灵的即个肌肉会使强健起来。阮互阮会使常常伫咧主内面有祈祷、有恳求、有感谢。做着安尼，阮甲上帝有相款的心思、相款的念头，互阮的心会当来喜乐。嘛是帮助阮常常来思想恨慕、欣赏即个水的、善良的，然后会使行出即个水的德行。阮也会使用着安尼来经历着上帝的同在，会使得到对天来的平安。感谢你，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感谢传道为咱带来美好的信息，回应上帝的话，请大家来吟诗。信息第267首，新信息349首，会上请起立。
会中车坐，请执照的执事来书奉奉献，请会中赢3806首低调。会将车起立，车来迎第4站。那这奉献的祈祷，慈悲疼痛阮的天父，阮感谢你，恳求你赦免阮的罪过，互阮有信心来充满，互阮会当亲了伫主耶稣基督，亲像互阮听你，亲像你听阮。阮知阮所有的拢是你所赏赐阮的运费，现今阮凭你淡薄金钱做教会圣工的路用。恳求天父圣神来降临，安尼感恩恳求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名求，阿门。会中车坐。报告，请先开周报，我来报告。感谢杨雅慧传道美好的分享，愿上帝祝福他的家庭和服侍。杨传道因为个人生涯规划，在本会服侍到6月底结束。感谢杨传道的辛劳，相信上帝必保守他带领下阶段会有更美好的服侍。礼拜后有第2堂华语礼拜，请服侍的同工继续留下服侍。那礼拜后妇女团契在4楼有聚会，内容为练诗主女儿瑞祥长老，请姐妹踊跃参加。求主保守所有染疫者都快恢复健康。6月15日上午10点，在教会3楼新眼观查经班，欢迎参加。6月26日是本会所定社会暨青少系关怀主日，当日有今年度第3次盛典，请兄姐预备心与主耶稣同坐，纪念主的爱。当日也是毕业生感恩礼拜，今年毕业生有高中王传亮、王阳光、曾时恩，国小有李敏恩、林桂美、张玉轩，同时也要欢送杨传道，求上帝保守，引导人生新的里程碑，力上加力，恩上加恩。总会青年施工委员定于8月2号至5日，在桃园青年体验学习园区举办日观少年营，欢迎国中生、高中生、大专生、社青踊跃参加报名，费用为2800元，请上网报名并缴费，教会补助一半，详情请看公布栏。总会青年施工委员定于8月26至28日，在玉山学院举办青年查经营，主题为查经路上道路，真理生命，费用为1500元，欢迎社青踊跃参加，请上网报名并缴费，教会补助一半，详情请看公布栏。邀请弟兄姐妹每日10分钟单独会主，阅读心眼观读经，塑造神国价值，让你如鹰展翅上腾。为推动阅读心眼观读经，2022年的圣经填充题
将从读经本的经文或经句出题。在更深的祷告中突破个人难处，经历属天恩的恩典。为培养兄姐有更多的信心祷告，有邀请曾俊奎牧师前来带领礼拜晚上8点的查经祷告会，欢迎弟兄姐妹一起来参加，经历上帝的恩典。圣经填充题为腓立比书2到4章、哥罗西书1章。6月份起来背彼得书4章7到12节。那本周受薪由6月14号的林丽珍姐、林颂恩及6月16号的林志坚，祝生日快乐。寿星请起立，一起来唱生日快乐。愿上帝祝福他日日蒙恩得福。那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金句，我们一起来念。愿福的道路，我万事用祈祷恳求加感谢，将恁所求的来给上帝，就上帝平安，我会一切人所求的。基督耶稣，我是你的心，你的羊毛，为主祈求。奉献征信，请自己看。若有出入，请向会计或出纳提出更正。你是请咱的牧师头来当今来到。咱就是起日，为着咱所报告、咱所关心的代志，咱三个当心来祈祷。主安的上帝，阮三个组织，主安在你听阮，也敬赏阮。当今仔日阮又来到你的圣殿敬拜，这是特别阮举起阮祈祷的手来到你的面前。主，看你照的手伫阮正下姊妹每一位的身上。无论即时疫情，阮感受有严重，总是阮又会当领受上帝你会看顾甲保守，有时得病也得到医治，总是要怎样伫阮后来的生命甲生活中，用牵条主甲主你来建立我亲密的关系，来得到完全的医治甲帮助。主可能特别甲阮三个弟弟，但即时也特别为阮的教会需要，阮恳求你特别甲阮正下姊妹三个弟弟，坚定阮兄弟姊妹的信心，面对这个经济疫情，也是阮的辛苦的需要，拢领受上帝你大大恩典祝福。特别这段日子，又会当注意阮身躯的健康，伫上帝保守中来领受你大大的恩典。但其实也为着阮出国兄弟姊妹，主可能特别甲外籍长老洪怡因的家庭，若文、易凡、子婷、依山、彩云、国强、伟丽、志怡、众旗专家、文婷、易金、梦如，也是刚初二节伫南非的公主，做可能会当看过伫因，无论伫因会出入来外，特别这段疫情，拢会当得到平安。可是伊的手也放伫翠兰姐、义文、秀丽姐、数玉姐、美玲技师的老爸、洪科兄、洪科老先生、淑红姐，伊的手放伫因，保全因的性命，咱甲上帝有更加亲密的关系，来领受上帝最大的恩典。今年的毕业生主可能特别看顾因进入新的阶段，会当真诶学习功课，做人处事甲上帝关系更加亲密。主可能也特别保守着俄罗斯甲乌克兰，特别乌克兰伫这段战争的中间所得到的损失，有做人民帮助，特别这个战争会当紧停线。
互上帝你的和平临到伫即个地方。主可能特别也看过伫遮的较真正的形象，特别也为着罗春基这因的遗族，主可能伫遮来安慰保守。阮兄弟姊妹伫遮的需要，阮对你所求讨的，主可能也特别伫基督中听阮的祈祷。无论阮带倒的对象，阮本身的需要，阮伫遮所祈求的，拢当伫上帝你的心意中，伫你的旨意中，伫遮来得到正伫阮每一位兄弟姊妹的身上。过来一摆将阮本身，因阮兄弟姊妹的祈祷，恭敬交托。阮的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咱做伙来上映信息的512首，新信息398首，因此只要请牧师教导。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才享受圣神的帮赞，对一粒，甲咱敬爱姊妹三个弟弟到永世代无尽。阿门。会众请坐。今日聚会到末导闭会，请大家在订阅后再结束离开。愿大家回去实现上帝的话语。